开场大师叫作为已婚父母或正在热恋中的男女，如果我们不想要孩子，害怕怀孕，但又想激情的和对方 XX， 对于避孕的话题不得不提。现在社会上避孕的方法有很多种，比如结扎、上环、吃药，当然用的最多的就是 PT 了。那是因为我们目前科学发达，可以有效的防止，达到想要的目的。但是在古代，科学不发达，又要促进人类和谐文明的发展，那他们是怎么避孕的呢？今天 Annie 老师带你一起来看看古人那些奇葩的避孕方法。去谈古人避孕方法，在3000多年前的印度和埃及，像鳄鱼、大象这样被认为具有神秘力量的动物的粪便也被用到了避孕药当中。事实上，由于这些动物粪便具有高度酸性，它的确具有一定的杀菌作用。不过动物粪便所带来的强烈臭味显然会影响古代夫妻们的兴趣。也有使用安全套的记载，是使用动物的肠衣，又说是羊的，还有说猪膀胱是早期的避孕套。但据史料真实记载，西方中世纪宫廷里使用的避孕套就是动物的肠衣，还有个很好听的名字，荷兰小帽。中国古人还用于标做避孕套。在博物馆的收藏物中，有古代人用绵羊肠子制成的避孕套，有点接近于现代避孕套的雏形。其他避孕法，性交后蹲下排出精液，打喷嚏，烧下蹦跳，古希腊人认为用明矾、酒、海水、杂醇皂液或醋冲洗阴道也能达到避孕目的。在现代的避孕药具出现之前，过去的女子她们是如何采取避孕措施的呢？史书上鲜有记载，野史上也不多见，影视剧里也是轻描淡写了之。巩俐出演的一部就有这样一个情节，一位妓女在接客之前喝下一种汤药，说是喝了就不会怀孕了。当然这种药究竟含有何种成分无从考证。关于古代的妓女避孕的方法也就众说纷纭，有说将麝香放入妓女的肚脐可以避孕，比如堪称中国红颜祸水之最的赵飞燕和赵可的两姊妹就有记载采取的是这样的避孕措施。当然赵飞燕和赵可的两姊妹还不能称其为妓女，但殊归同途，这种贴肚脐加了肚贴，贴在肚脐上就可以了解女人肚子的受孕功能，再不能怀孕了。不过这了肚贴已经失传，民间还有记载，据说三胡花是宫廷传出来的避孕秘方，说如果皇帝不喜欢某个被宠幸的宫女，就会让太监把这个宫女倒挂起来，给她用藏红花液清洗上身，据说这样可以将宫女体内的精液清洗干净。还有一些野史说，以前皇帝宠幸妃子后，如果说不留的，太监就会帮那女的推拿，确保皇帝的精液不能留在那女的体内，这样可以起到避孕的效果。但是即使是现在也没有100%有效的避孕措施，韦小宝就是避孕失败的产物。过去许多青楼女子在从良后都是终身不育的，就是长期饮用破坏生育能力的一种汤药以致绝育。说是服用被称作良药的一种可以避孕的药，也含有麝香的成分，会影响生育，但不一定绝育。古代女子避孕十大绝招，这种药究竟含有何种成分无从考证。但关于古代的妓女避孕的方法也就众说纷纭，喝了后就终身不会怀孕了。但这位妓女所喝的汤水应该就是柿子地粉冲泡的水，但也有用黄酒冲泡柿子地的说法。古代普通女子和妓女的避孕方法不大一样，妓女用的是不可逆方法。一、汤药避孕。在现代的避孕药具出现之前，过去的青楼女子她们是如何采取避孕措施的呢？史书上鲜有记载，野史上也不多见，影视剧里也是轻描淡写了之。巩俐出演的一部电影就有这样一个情节，一位妓女在接客之前喝下一种汤药，说是喝了就不会怀孕了。当然这种药究竟含有何种成分无从考证。但关于古代的妓女避孕的方法也就众说纷纭。二、麝香。
有说将麝香放入妓女的肚脐可以避孕，比如堪称中国红颜祸水之最的赵飞燕和赵可等俩姊妹就有记载采取的是这样的避孕措施。当然赵飞燕和赵可德两姊妹还不能称其为妓女，但殊归同途，这种贴肚脐叫额肚贴，贴在肚脐上就可以了解女人肚子的受孕功能，再不能怀孕了。不过这了肚脐已经失传。三藏红花，民间还有记载，据说藏红花是宫廷传出来的避孕秘方，说如果皇帝不喜欢某个被宠幸的宫女，就会让太监把这个宫女倒挂起来，给他用藏红花液清洗下身，据说这样可以将宫女体内的精液清洗干净。还有一些野史说，以前皇帝宠幸妃子后，如果说不留的，太监就会帮那女的推拿，确保皇帝的精液不能留在那女的体内，这样可以起到避孕的效果。四良药，即使是现在也没有100%有效的避孕措施，韦小宝就是避孕失败的产物。过去许多青楼女子在从良后都是终身不育的，就是长期饮用破坏生育能力的一种汤药以致绝育，说是服用被称作良药的一种可以避孕的药，也含有麝香的成分，会影响生育但不一定绝育。五肠衣，也有使用安全套的记载，是使用动物的肠衣，又说是羊的，还有说猪膀胱是早期的避孕套。但据史料真实记载，西方中世纪宫廷里使用的避孕套就是动物的肠衣，还有个很好听的名字荷兰小帽。中国古人还用鱼标做避孕套，在博物馆的收藏物中有古代人用绵羊肠子制成的避孕套，有点接近于现代避孕套的雏形。六动物的粪便，在3000多年前的印度和埃及，像鳄鱼、大象这样被认为具有神秘力量的动物的粪便也被用到了避孕药方中。事实上由于这些动物粪便具有高度酸性，它的确具有一定的杀菌作用，不过动物粪便所带来的强烈臭味显然会影响古代夫妻们的兴趣。七喝水银，也有采取喝水银的方法，水银的确可以避孕的，但是银有剧毒啊，也许可能喝少量的不会死人。现在在我国的北方农村，许多老年人年轻的时候就采用喝水银避孕的方法，这肯定对身体有很大伤害。于是过去妓女们喝的茶水或日常食物中就被放入少量的水银，据说效果很好。当然妓女们被蒙在鼓里，还以为是可以避孕的香炉灰什么的，不然妓女们知道水银有毒不敢喝啊。水银避孕据现代科学研究确有其道理，水银可引起女性月经失调，有报道在长期接触最高容许浓度水平的作业环境汞蒸气的作业女工中，月经紊乱发生率高于正常对照组2到3倍，常见为经量过多、经期延长期痛经等，也有月经量过少、行经天数减少者，水银可通过胎盘屏障引起流产或早产。八十字地，还有一种民间偏方说将7个十字地用瓦片烤干，连续吃7天就是49个，用开水冲冷服用，可保一年不孕，但一年内不能吃柿子。如果想要怀孕了，就再吃7个十字地，听起来好像有些邪乎，不过据现代医学研究，柿子地中含有奇多果酸、白花果酸，中医常用搭配人参、丁香研末制成柿苋粉，具有降气、治恶逆作用。柿子的花、根、皮也都是很好的药材，柿树可称得上全身都是宝。在民国时期，一个妓女写的类似于回忆录的书中就介绍了避孕的情节，说是在接客之前，老鸨会让自己喝一种汤水，这种汤水味道有些酸甜，很好喝，喝了后就终身不会怀孕了。但这位妓女所喝的汤水应该就是柿子地粉冲泡的水，但也有用黄酒冲泡柿子地的说法。酒毒性药物，在中国古代到近代妓女是用中药里的某些毒性药物来避孕的，比如前面说到的水银，还有用砒霜或马钱子铁来避孕的。虽然这些药大剂量的是使用会致人死亡，但是小剂量的使用
却可以杀死腹中的胎儿，因此采取这样方式避孕的妓女是永久性地不可逆转地终身不孕，往往是在刚开始做妓女时老鸨给其偷偷下药。十、安全期避孕法。其实在我国古代避孕方法还是比较多的，前面所说的类似于避孕套的东西还有避孕的方法也在海经中出现后，古代文献中还有安全期避孕法的介绍。当然古代普通女子和妓女的避孕方法不大一样，妓女用的是不可逆方法，更多其他的古代女子避孕方式。假如说一个现代女人有30年避孕经历，那么从历史上讲女性已经差不多有4000年的避孕历史了。在这漫长的4000年里，避孕方法层出不穷，有些方法甚至是不可思议的。看完下面的文章后，你一定会非常佩服发明者的想象力，他们实在太有才了。一、古印度动物粪便避孕。在3000多年前的印度和埃及，像鳄鱼、大象这样被认为具有神秘力量的动物的粪便也被用到了避孕药方中。事实上由于这些动物粪便具有高度酸性，它的确具有一定的杀菌作用，不过动物粪便所带来的强烈臭味显然会影响古代夫妻们的兴趣。二、古代帝王妃嫔的紧急避孕法、挤压法。古代帝王三宫六院，嫔妃宫女难以计数，位居至尊的帝王在光淫极乐的同时，对龙子龙孙的繁衍则加以一定的选择与限制。据清朝野史大观秦宫遗文，在帝王与妃子交欢后，进士房总管太监帝贵而请命，曰留不留，帝书不留，则总管至妃子后古学道非问之，则龙精皆流出矣，书留则将某月某日某时皇帝姓某妃，比之于此以备受孕之症，并称此为宫禁中祖宗之定制。这种被按妃子后古学道使精液流出的方法，便是古代宫廷房事后的紧急避孕补救措施。三、古代青楼女子避孕法。喝水银，水银的确可以避孕的，但水银有剧毒啊，也许可能喝少量的不会死人。现在在我国的北方农村，许多老年人年轻的时候就采用喝水银避孕的方法，这肯定对身体有很大伤害。过去妓女们喝的茶水或日常食物中就被放入少量的水银，据说效果很好。当然妓女们被蒙在鼓里，还以为是可以避孕的香炉灰什么的，不然妓女们知道水银有毒不敢喝啊。四、亚里士多德推荐的避孕法。沙丁附近第一人，公元前384年到322年，古希腊哲学家亚里斯多德被认为是提议采用香柏油、含铅软膏或乳香油这类天然化学物作为杀精子剂的第一人。五、英国绅士避孕法。牛奶泡过才能用的避孕套，现存在世上最古老的安全套，日前在伦敦大英博物馆首次展出，历史学家对他们的尺码感到费解。这批有350年历史的安全套是用动物的小肠制造的，一端以丝线缝泥，另一端的开口可以缩紧防止滑落。对17世纪的情侣来说，这类安全套很难在需要时马上派用场，因为事先要以和暖的奶将安全套隔夜浸软才能使用。六、最古老的避孕方法。16字避孕法，世界上最古老的避孕法也许是由4000年前的古埃及人发明使用的，那是一种用16字及蜡制成的锥形物，16字带有天然雌激素，这东西完全可以跟避孕药一样抑制排卵，虽然不像现在的药片那么有效，但是的确能够抑制怀孕。除了抑制排卵的方法，民间有记载，据说当红花市宫廷传出来的避孕秘方，说如果皇帝不喜欢某个被宠幸的宫女，就会让太监把这个宫女倒挂起来，给她用藏红花液清洗下身，据说这样可以将宫女体内的精液清洗干净。八、纯天然避孕法。胡萝卜的种子。在公元前421年，亚里士多德提到了用薄荷类植物来避孕之时，希波克拉底公元前460前377年
发现野生胡萝卜的种子能防止怀孕。据说巨型茴香作为一种昂贵但有效的避孕方法，使得人们趋之若鹜，以至于到了公元前三世纪末，这种植物甚至于灭绝。爱乐托两性起源最早的避孕方法，起源最早提到避孕的一种说法出自圣经。在创世纪中，上帝要求人类中断性交，即通常所说的抽回法。公元前384年到322年，古希腊哲学家亚里斯多德被认为是提议采用香柏油、卡仙乳膏或乳香油这类天然化学物作为杀精子剂的第一人。公元23年到79年，著有博物志的古罗马作家普林尼忠告读者要克制性欲以避免怀孕，他是提倡节育作为避孕方法的第一人。1725年到1798年，浪荡公子卡萨诺瓦在自传中介绍了使用避孕方法的细节。他叙述自己曾试图把半只柠檬皮掏空后用作原始的子宫猫，结束与对于避孕的哪些奇葩事，夫妻间发生在生活中的有趣事，都可以在下方进行留言。艾美会随机选中10名粉丝，赠送价值100元的礼物一份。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